如果说他的栅栏他有固定好，请问一下，撞的他小孩子是不是反弹？嗯，而不是直接飞上去。嗯，好，就算飞过去了，弹撞有盖，小孩子不至于会掉下去。嗯，他是完全没有盖。嗯，他说他有做防护套，那个防护是要挡什么？譬如说灯光，嗯，照明，嗯。还有他们的栅栏有没有固定，嗯，还有他们的涵洞有没有上盖，嗯，完全都没有。嗯，他们灯光是不明，就算有灯光，可是当下影片看它是完全没灯光，没有亮，亮是在旁边，而不是它撞下去的那个地方。嗯，好，那就好。那说真的，如果说他的栅栏他有固定好，请问一下，撞的他小孩子是不是反弹？嗯，而不是直接飞上去。嗯，好，就算飞过去了，涵洞有盖，小孩子不至于会掉下去。嗯，他是完全没有盖。嗯，他说他有做防护套，那个防护是要挡什么？10点多才去打捞嘛。那请问一下，你们8点上班就应该发现栅栏坏掉，应该就知道事情的重要性了。不管说里面有什么，你们一定要先抽水，一定要先跟警察讲，而不是10点多才叫打捞的人来。嗯，你觉得他们时间会不会拖太久？也许小孩子掉下去，他只是昏迷，还有救。嗯，那请问一下，在水里那么久，嗯，他能有气吗？他一定都会打电话给我，跟我说今天过得怎么样。虽然我不是很懂那些比较专业的东西，但是他都会讲的比较简单，让我可以听得懂。然后他会让我知道他这件事情是他真的很热，他很喜欢划龙舟，他也很喜欢当教练，把学到的东西都教给别人。就是他会跟我分享很多心得，我可以感受到他是真的很喜欢龙舟、蜻蜓这些运动。我能做的也只有就是请假，然后来这里陪着他。